大宋开国皇帝赵匡胤杯酒释兵权这个故事历来成为君臣之间的美谈。明明有赵匡胤的杯酒释兵权在前，朱元璋为何不能学赵匡胤一样让功臣放弃兵权，非得用残酷的杀戮行为来对待功臣呢？难道真的是明太祖的能力没有宋太祖高明？欢迎收看剧谈史，点个订阅，让我为您解说历史故事。历史背景不同，赵匡胤所在的时代是中国历史上最为混乱的时候之一，也就是历史上的五代十国。这一时期有一个显著的特点，就是兵强马壮的将领就能依靠兵权来夺取政权。从朱温强大依靠兵权夺取唐朝政权，建立后梁政权开始，经后唐、后晋、后汉、后周，到赵匡胤陈桥兵变为止，都是强大的将领依靠兵权建立政权，包括赵匡胤本人就是如此，依靠后周兵权夺取了后周孤儿寡母的江山。所以赵匡胤非常担心同样的事情会在他的政权发生，如果他采取残酷的杀戮行为杀死手下功臣，同样会江山不稳，因为杀戮只会带来更多的仇恨。比如说后周建立者郭威原本是后汉手握兵权的大将，后汉隐帝刘承佑猜忌郭威，就想杀他，结果没杀成，逼得郭威造反，然后刘承佑杀死了郭威留在京城的儿子，这就激起了郭威的叛乱之心，起兵灭亡了后汉，建立了后周政权。不断的杀戮只会激起更大的反抗，整个五代十国就是如此。所以赵匡胤采取了一种怀柔的做法，就是杯酒释兵权，既消除了猜忌，又保留了和平。所以北宋建立后没有像五代十国一样相互杀戮，显得相对和平。朱元璋所在的时代是元朝末年，在元朝末年轰轰烈烈的农民大起义潮流中，朱元璋投身反元起义，依靠个人的机智勇敢而崛起，逐渐打败其他竞争对手，并统一了整个天下。朱元璋所建立的明朝是取代大一统的元朝，五代十国时代强将依靠兵权就能建立的政权局面在明初其实是不存在的，因为明朝也模仿了宋朝的军事制度，将军队的用人权与调兵权分离。朱元璋建立政权后面临如何治天下的问题，由于夺取政权的大多数是穷苦出身的农民，依靠军功升到高位，心态瞬间发生变化，从底层一下子成为社会顶层，由此产生很多的腐败与不法行为。这种腐败与不法行为不是依靠罢免功臣兵权就能解决的，像胡惟庸他本身就没有兵权，最多就是利用职权专权，有一些不法行为，再加上很多依靠军功封爵的功臣都有一种功高自傲的心理，这不是靠罢免兵权能解决的。朱元璋采取了最残酷、最直接、最有威慑力的办法，就是杀戮。功臣的表现不同，赵匡胤和朱元璋手下的功臣除了阶层不同，他们的表现也有很大的差异。赵匡胤手下的功臣在杯酒释兵权之前并没有特别的违法行为，他们都是忠于赵匡胤的，没有谋反的企图。被剥夺兵权之后，他们干的最多的事就是敛财和兼并土地，但这些都是在合法合理的范围内，没有威胁到赵匡胤的皇权和宋朝的政治稳定。赵匡胤对他们也很宽厚仁慈，几乎没有杀过任何一个功臣，甚至还给他们加封爵位，增加俸禄，让他们安享富贵。赵匡胤麾下的诸多功臣如石守信、王审琦、杨光义、刘庆义、刘守忠、刘廷让、韩仲晕、王正忠等，在被剥夺军权之前并没有展现出任何违法之举。然而在失去军权后，这些功臣主要从事的活动是聚敛财富和合并土地，例如石守信扣减了工人的工资，而王审琦则是廉洁从政，没有记录贪腐的行为，其他人甚至很少记录。这表明赵匡胤并不关心，或者这些功臣的不法行为并不严重，相对来说朱元璋的功臣几乎是无法无忌。朱元璋手下的功臣则是目无法纪，嚣张跋扈，甚至有些人已经触犯了朱元璋的底线，比如胡惟庸作为丞相，在朝廷之中结党营私，打击不同政见者，毒死刘伯温，谋害徐达，这些都是严重威胁到朱元璋皇权和明朝政治稳定的行为，属于谋逆的重罪，这些都是藐视朝廷法律和皇帝权威的行为，这些人如果不及时清除，必然会给明朝带来灾难。以胡惟庸为例，身为丞相，他敢于擅自扣留地方提交的奏章，并且敢于不向朱元璋报告，自己全权负责处理。在皇权主导的社会中，这种行为是难以想象的，除非皇帝是一个傀儡，否则这是严重的罪行。
胡惟庸仍然在朝廷内部进行结党营私的活动，打击异见者，毒害刘伯温，谋害徐达，其中任何一件事都是致命的，并且严重威胁了朱元璋的皇权，是谋逆的重罪。以蓝玉为例，他也是一位嚣张跋扈的人。当蓝玉北征后返回，并在夜晚抵达喜峰关时，由于守关官员未能及时开门，他便大胆地指挥军队破坏了关口。这究竟是何种行径？他的做法很有可能是个杀人犯，这又如何呢？从小的角度看，这是滥权的行为；从大的角度看，这是谋反的行为。蓝玉还霸占了民田，当朝廷的御史对其进行询问时，蓝玉果断地驱逐了御史，这无疑是对朝廷法律的轻视。蓝玉面临的最大挑战是他目空一切，敢于向朱元璋请求官职，即使朱元璋被封了官职，他仍然对他不屑一顾。在朱元璋还在世的时候，蓝玉就有这样的傲慢态度，如果朱元璋去世后，他的儿子和孙子接替了他的职责，那么谁能真正约束蓝玉呢？实际上，没有人可以约束他，这迫使朱元璋不得不选择结束他的生命。无论是胡惟庸还是蓝玉，他们都是对政治稳定构成威胁的人物，与赵匡胤的功臣仅仅是贪图财富而未对统治构成威胁不同，胡惟庸的权力独霸对皇权构成了持续的威胁。在朱元璋统治期间，胡惟庸的行为极为嚣张，如果朱元璋去世，也没有人能够真正的治理胡惟庸。在这样的背景下，朱元璋被迫采取最残忍的方式来消除威胁，即彻底消灭他的同党，但这也导致了大量的冤假错案，朱元璋对此并不放在心上。朱元璋与赵匡胤的性格不同，最后一个原因是朱元璋与赵匡胤本身的性格不同。赵匡胤是一个宽厚仁慈、明智果断、深得民心的皇帝，他对手下的功臣也很信任和尊重，不轻易杀人。他知道自己是通过叛乱夺取天下的，如果再杀功臣，就会引起民怨和反抗，所以他采取了杯酒释兵权的政策，既保证了自己的皇权安全，又保证了功臣们的富贵安稳。这样做既体现了赵匡胤的智慧和胸襟，也体现了他对历史规律和人性本质的深刻理解。朱元璋跟赵匡胤的为人性格完全不一样，赵匡胤宽厚仁慈，几乎没杀过大臣。名臣范仲淹曾经评价赵匡胤，祖宗以来未尝轻杀一臣下，此圣德之士，仁慈之名跟汉文帝有得一比。在赵匡胤看来，自己成为皇帝后，自己的后代也自然而言也会被接受，对于自己的子孙，他有信心去接受这一切。朱元璋则是一个多疑残暴、刚愎自用、令人畏惧的皇帝，他对手下的功臣从来没有信任过，只有防备和猜忌。他认为自己是靠自己的能力和智慧打下了天下，功臣们都是他的走狗和工具，没有任何功劳和价值。他不惜用各种手段来削弱和清除功臣们的势力，甚至不惜杀死自己的亲信和亲属。他不在乎功臣们的感受和忠诚，也不在乎民间的舆论和声讨，他只在乎自己的皇权和安全，以及他对明朝的理想和规划。这样做既体现了朱元璋的残酷和偏执，也体现了他对历史规律和人性本质的无视和蔑视。朱元璋为人多疑残暴，明初的洪武四大案就杀了9万多人，牵连之广，杀人之多，在历史上极为罕见。清朝官员学者赵翼评价朱元璋，盖明祖之姓，实帝王豪杰，盗贼兼而且也，意思是说朱元璋是帝王豪杰盗贼的复合体，也就不难理解朱元璋喜欢杀人的性格。朱元璋与赵匡胤当上皇帝之后，都担心手下将领会对自己形成威胁，但他们采取了完全不同的处理方法，这就是性格与为人的差异。虽然亲信如同亲人一般亲密，每天相见，也要怀着警备之心，宁可防备而不可无备。朱元璋如此不相信大臣，那么最好的办法就只能是杀了。这就是朱元璋的治国理念和赵匡胤不同。朱元璋能够从贫困家庭到达了皇帝的高度，就注定了他和贵族阶级的思考方式不同。对于这些高层人员，他本身就是看不惯的，是嫉恶如仇的。除此之外，对于自己的子孙，他也没有信心这些人能够保护住朱家的江山，因此才会痛下杀手，将和自己一起征战多年的功臣全部杀掉。但其实表面上看，是朱元璋担心他钦定的皇太孙及后来年轻的建文帝朱允炆镇不住这些老臣，实际却是朱元璋对于儒家纲常伦理的坚持。儒家历来讲究嫡长子继承制，培养了多年的皇太子朱标因病突然去世，朱元璋其他数十个儿子们对皇位肯定会生出觊觎之心，
倘若此时还有老臣怀有野心，老朱家的这些儿子们就会成为被利用的棋子，骨肉相残，天下必定大乱。如果由嫡长子朱标在世的嫡长子朱允炆继承皇位，既可以打消朝中皇子大臣们的野心，也维护了明军北伐时所谓立纲陈纪的政治口号。故保住建文就是保住太平，要保住建文就要杀功臣，而赵匡胤就没有这种目的，所以他俩处理功臣的手段不同。正是因为这些不同，最终导致了赵匡胤和朱元璋对于开国功臣待遇的不同。当然了，虽然说他们的表现形式不同，但达到的目的都是一致的，最终都是为了提升自己的影响力，巩固自己的政权。在现实生活中，我们也不乏看到很多这样的例子。就最简单的家族传承和暴发户，他们对于同一件事情必然有着不同的看法，但最终的目的同样都是为了钱，只不过一个人表现得更加明显而已。朱元璋与赵匡胤的治国理念也不同，朱元璋更加注重皇权的保留和巩固，而赵匡胤更加注重世人的重用和安抚。所以说这么看下来，朱元璋在自己时代的做法似乎比赵匡胤在自己那个时代的做法更加完美，因为朱元璋的做法不仅避免了祸乱，还没有后遗症，而赵匡胤的做法却因为子孙后代的遵守，直接让宋朝瘫痪到底。所以根据对整个朝下的影响来看，还是朱元璋更高明一些吧。我们可以从中看到两个皇帝对于历史、人性、权力等问题的不同认识和态度，也可以从中反思我们自己对于这些问题的看法和立场。